ったの。宝宝，阿成，那你真系真有皮层啊！阿刚刚是个蠢渣子。阿夏，阿夏，你是不认得我吗？我是你老公瑞德啊，干咩记得啊？当然会记得，你想相信吗？才不让你。真正要你惊死呢！我一开始无看无你，专门找我啦。你敢不知我话紧电话？拜托你，以后若是要出门，应该讲一声，听得无？是的啦，我甲你讲一声，我走出来。你也走一下。其实，我嘛毋知影，我袂记我有啥物会出门。当我一回神，我就一定徛伫个遮。不过。我感觉我的状况愈来愈无法度控制，严重，我真正足惊的。你别惊，我永远踮伫你身躯边，我一定给你去看条条。我感觉看我今麦就一定变安尼啊，万一我若是开刀以后失去记忆，连你拢袂认的，我那你是要安怎保护我，要安怎照顾我？就算是安尼，不过我相信。咱过去发生的所有代志，早都已经啊刻伫你心内啊。你再看，你讲学习时一些出来遮，这刚好咱讲是，大家拢该开始嘞。我记咱头一摆来遮的时阵，伫遮搭车。最喜欢头一遍去育幼院，想不到小朋友佫真古锥，个性也足单纯、足天真嘞。啊，佮手嘛足巧诶，你看这朵花是独家叶小女生，你最好乖的。叫我咱上快乐的记忆，然后咱上痛苦的过去。我先讲哦，我唔是卖你，咱哦，
公平交易。我给你盖啊，是他去盖，是我人生中第一片鲜花。呵护我心中那无法割舍的愿望。啊，在哪里？希望哦，你的黑夜里底还有淡薄星光。是你带给我最难忘的时光。多谢你，把我给快乐，也不做这种感谢，我已经无需要你了。就是我寻找的方向，消失的光芒，散去的梦想，心中只剩想你的力量。层层月光慢慢在彷徨，路灯的光渐渐以后这所有痛苦比比皆是，心痛快乐的记忆拢总会无去。就算所有记忆拢无去啊，无要紧啊，咱会当重新搁再做一届，咱就会当来定位出来。身体好无？老婆，我爱你。老公，我爱你。I love you. 你当时爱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家里话呢，你随时要说的，我有点清晰。家里话呢，咱差不多创造不再属于的基地。我道理，别为着我，你得好好话呢，好不好？我带你，我还跟你去见迄权威医师，我还拍拼，好家己活落去。别再后悔，这是你跟你讲的啊，别再后悔。